这是一件外套，其实我这次捐的是算少的，因为我刚刚好跟我妹妹前阵子就是年底的时候已经捐出一大批出去，包括书本什么的。那这次呢，其实这些我捐的全部都是全新的，吊牌其实都在。那全新的鞋子、靴子，其实我觉得很多女孩子，我觉得我现在是一个幸福的台北女孩子。我现在住在台北嘛，那从事演艺工作，我可以穿很多很漂亮的衣服。但是其实常常买的衣服，我相信很多女孩子其实都一样，买了衣服之后，你放在衣柜，你根本连穿它都没有穿过。是，对，所以其实我觉得这样是一件，对我妈妈，我妈妈就说这就是浪费的行为。你衣服买了，东西放了都不用，那就是浪费，那就赶快捐出去给需要的人，除了让他穿得暖也可以穿得美。这个好漂亮耶。对啊，这个就其实是我当初看就觉得这是我会喜欢的衣服，而且是我觉得戏中的角色也会用到的。你都还没穿耶。对，还没穿过。是的。对，我希望有更适合他的人，这样子。是对，告诉各位，因为这是属精品，那精品呢，我们会上网去拍，然后希望创造更多的价值，然后让更多的人受益。所以这个上网拍卖啊，等一下会告诉大家网址在哪里，这个会上网去拍，好不好？好，没问题。那其实我觉得立新就是基金会做这个事情非常的有意义，因为我记得我们家小时候，其实我们家是也是那时候好像没有类似这种的资源回收桶，或者是这种基金会，或者是类似慈济这种的。那时候我们小时候，其实我们家，我妈妈常常说，小时候你根本看不懂什么叫名牌，什么叫好的衣服，衣服能穿就好。那时候经济也不好，我们那时候衣服都是人家就是大姐穿完，对，然后一大没有，我们是路边捡的那种塑胶袋装的一大袋一大袋的衣服装回家这样子。那其实小时候穿得很开心，也不懂。可是长大的时候，你会很感谢这些人。虽然他们说他们只是把它用垃圾袋干干净净装了放在路边，然后可能等清洁队收或什么的，但是其实长大的时候你会觉得很谢谢，因为那时候我们家小时候经济不好。那如果那时候是有回收桶、资源回收桶的话，当然他的衣服可以做更好的利用。所以长大的时候你就会觉得那时候的快乐，你现在回想，那你也希望人家是快乐的。我可不可以拜托你一件事？如果拍到哈，就是真的就是他上网去拍卖，然后他标到的话，你能不能附送一张照片跟你的签名？没问题，因为这样子哈，大家会比较愿意来标哦，真的，没问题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希望我们上网拍的话，就是能够你的照片跟签名给我们，那我们就可以送给他啊，标到的人会很开心，好不好？谢谢，箱子，等一下。你是不是可以谈一下哈？因为这次我们非常紧张的，就是凤凰艺能真的在岁末的时候最忙的时候，他们要赶录好多的影集哦。可是最忙的时候，我们要求你们做这些事，你们会不会觉得，哎呀，真的是太忙了，怎么办？其实我觉得，我觉得台湾人呢、很有爱心。怎么没有声音呢？来，欢迎这个。来，对不起。其实我们台湾人真的非常有爱心，每次呢国际有重大的灾难，其实台湾人响应爱心是最不遗余力的，很出钱出力，然后很你会被这样的行为感动。那其实台湾的艺人也是，那尤其是名师的艺人，像是我在大哥大姐的号召下，还有我们总经理跟夫人，对，一声令下。那其实因为我们艺人也常常很多的衣服，那我们公司的艺人也都非常的有爱心，所以当一号召，我们真的是太开心了，二话不说，对，我们很开心有这样的机会可以把这样的东西捐出来分享给大家，所以是很感谢立新基金会给我们这个机会，让我们做这样的爱心跟环保。是，谢谢香子，真的很感动哈，因为我们本来就在想说，在这个岁末的时候要邀请大家把多余的物资能够捐出来，可是我们在想立新来讲好像不太有效果，我们希望能够更知名的人哈能够出来呼吁，那我们很感动哈，我们这样邀请的结果，凤凰艺能非常非常大方，而且很快就回应我们说没有问题，所以在这边要谢谢你们，带我们把这个感谢带回去总经理还有夫人，好不好？很谢谢凤凰艺能的协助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好，接下来。